李浩、衛蘭、古巨基唱出10年代嘅生生不息。分一次手，你帶傷元氣，病2世紀，已經細的越見卑微。他的五官也並不完美，提前到末期，絕非因你下錯棋，曾多麼愛亦會你，誰的心智最依稀？情人不愛你，還不愛你，憑什麼否定你？月光有人鬧起，有人瞧不起，被愛概率如宇宙陰森詭秘，神也摸不透的，問你怎麼與他鬥氣？偏心有什麼定理？前面有效期，誰都不似別去比，誰失戀要受責備，何必將責任背起？情人不愛你，還不愛你，憑什麼否定你？月光有人鬧起，有人瞧不起，被愛概率如宇宙陰森詭秘，無法主宰那些，誰那麼蠢與他鬥氣？白世紀，段段看破無常理，不必嘔心瀝血叫他愛你。有人是獨個離場才完美，無人生哲理能急救你，為多寫歌贈你。幸福既然隨機，你為何心死？大腦細胞調校着戀之分泌，無法阻它變心，仍有空隙永不泄氣。整晚在寫信問安的信，每日記。旁人話大戰結
早了，誰人未死早回來？傳聞話同了亦曾在那戰地找到你，泥濘內自然沒生氣，唯獨他始終不想等你。曾有個他未心死，天天衰老仍然守候你，時常在想你正在某片地悠然地呼氣。若你那天未先死，請週一晚回來一起，這盼望很悠長，大概應該結尾不過美。他堅決地找你，用他僅有壓樂器，眉頭眼誰若卻不老，維持在初戀時期。言和語，人和物全部會變異，不等你，誰人又會這樣等你？又像他天天寫信給你，常有個他未心死，天天衰老仍然守候你，時常在想你正在某片地悠然地呼氣。若你那天未先死，請週一晚回來一起，你要是不回來，怎見你？200年後再一起，應該不怕旁人不服氣，誰人又可控訴也過10年，仍然未死。換個時代再一起，等荊棘滿途前花死，這盼望很悠長。撐到尾。有請。我怕你對愛已經絕望，無謂無求期待返天國。聖誕節你卻困於家居中發慌，熬字無湯。你哄騙你已滿足現狀，浮浮沉沉成熟似女王，卻最怕聽見母親擔心跟你講，怕未來你獨彷徨。你努力，情場仍然陰森，再努力，寂寞仍然心吞。經過你丟的青春的鑽石，還是有份價值無負半生。你眼淚流成年華的金，以血汗磨成便宜珍品。身處在這座礦洞仍很暗，全力發掘也沒愛人，化做鑽石也是動人。
個少女子的願望，連同年齡埋沒於工作。看每個少女那些誇張的化妝，無力強裝。你慨嘆細過你的後浪，陪同情人行入了教堂。每塊碳化作鑽石都必須要等，繼續忙那又何妨？你努力，情場仍然陰濕，再努力，寂寞仍然心吞。經過你雕的青春的鑽石，還是有份價值無負半生。你眼淚流成年華的家，以血汗磨成便宜真吻。身處在這座框洞仍很暗，全力發掘也沒愛人，化做鑽石也是動人。年齡在兇狠，苦況也成為養分。常人極輕易覓情侶，你別這樣缺乏信心。再努力，情場仍然陰濕，更努力尋求情人的燈。當你做鑽石之花都卸任，從沒破壞這份崇高身份。你眼淚如何犧牲？我信任從來無人空等，相信在80歲後能擁吻。年月繡下美麗皺紋，你用際遇勉勵後人。多謝。謝謝，謝謝。謝謝，我們再次把這3位請回舞台。其實這一組的3首歌都選得特別棒。首先呢，一位是我們新生代的歌手演唱的港樂，謝謝李浩，謝謝你們。另外一首呢是大家非常熟悉的經典的歌曲，因為有另外一個版本的歌詞又帶來新聲。我們歡迎也感謝蔚藍，謝謝。再一個就是古巨基，他演唱的從來沒有在現場唱過的錄音室版本的一首歌曲，這是第一次用現場的方式來跟大家見面，謝謝。其實呢，說到這3位呢，我們首先想跟雞仔聊一聊。我剛剛跟小芳在底下聊，我才知道，其實古巨基近年一直在跟年輕人一起發揚港樂，對不對？對對對，其實就是因為呢，他一直都很關注香港音樂的發展，在去年還連同了39位的新生代的歌手，發表了一張專輯。因為前陣子我做爸爸了。然後在家裡就是帶孩子的時候，我就特別留意到香港樂壇很多新生代的出現，很多非常有創作力、非常有能力的歌手。然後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去拍戲嘛，拍完戲之後再回歸香港樂壇。那一年我在台上領獎，拿了一些歌手跟歌曲獎的時候，我就特別激動。我說了一句，我最中意嘅都係唱歌，多謝你哋。然後在他們的臉上，我都看得到一句話，我真係好中意唱歌，我真的好喜歡唱歌，所以我就忽發這個奇想，就是希望邀請很多新生代的歌手們合作。然後在這個 project 裡面，我感覺是交流了。就是我也向新生代的歌手學習，因為他們真的是很有才，值得學習的朋友。我覺得古巨基先生，我願意這樣來形容他：創作港樂，
陪伴港乐，超长待机。掌声给古巨基！我觉得蔚蓝真的是港乐的一个宝藏，大家可以多听蔚蓝，真的真的。哦，在这个舞台唱歌是什么样的感觉？有很紧张，但是感受到观众的非常热情，就让我有点舒服。有点舒服。今天上台之前，方力申就在一直的夸蔚蓝。刚刚鸡仔也说蔚蓝是宝藏。其实，在我们港乐季第1季的时候，蔚蓝的呼声就非常的高，所以现场应该有很多终身 SVIP 吧。我来个建议好不好？清唱一小段一格格好不好？可以，可以一起唱。纏住吻住春風吹住我嗎？纏住吻住鬱金香是你嗎？纏住吻住詩畫歌頌愛嗎？怕造福戀愛定格。太好聽了，太好聽了！不像清唱哦，好像有音樂。對，感覺旋律是非常飽滿的。剛剛李浩在旁邊聽得不知道多開心，沒有想到馬上輪到自己。啊天哪！我覺得很奇妙，因為他們都是我小時候活在 MP3 裡頭，沒事的，活在 MP3 裡頭的歌手，然後我現在在跟他們在隔壁在交流，然後我覺得好奇妙。剛才介紹那個說巨星時代當然很美好，可是如果我們這個時代有很多在發自己光的小星星，我們也很幸福。其實我覺得這句話好適合你哦。我覺得現在自己是一顆沙，但是是一顆會發光的沙，希望這顆沙越來越亮。來，我們掌聲給李浩。那麼我們再一次感謝3位歌手為我們將港樂的列車駛到了現在。就像祖兒說到的一樣，這是一個有趣的時代。10年代以後呢，大家多元而包容，歌手們發聲的方式有很多，每個人都有自己的角度去看待和表達生活。這10幾年間，也許偶爾會有某個聲音格外響亮，但是不是有任何一個人聲音是可以霸佔時代的。這些高高低低的聲音匯聚到一起，才構成了時代的巨響。謝天地。一杯好奶，聽天由地。這裡是由越秀乳業、謝天地、黑土娟山純牛乳獨家冠名播出的《生生不息大灣區記》。港樂駛過50年，燦爛奪目。在列車停靠之前，全體歌手還有一首歌的記憶，讓我們一起共同來創造，好不好？讓我們用最熱烈的掌聲，把所有的歌手請回我們的舞台。雖然一場演出太短，我們沒有辦法唱盡港樂50年間的全部故事，但是我們相信，今天晚上這一趟港樂的列車上滿載的點點星光，一定會帶領我們飛向更明亮的方向。港樂不僅是香港人的驕傲，也是每一個愛港樂人的驕傲。港樂不只是屬於一個時代，它因為代代相傳，所以生生不息。我是一個80後，我想很多的80後在成長的過程當中都少不了港樂的陪伴。今天在後台呢，我的感受非常非常的奇妙，每隔一會兒就會被某一個人或者某首歌，甚至某一個標識性的顫音去激活一段記憶。從港樂的起點唱到此時，仿佛也讓我回溯了一遍我自己過往的人生。同時，我也深感榮幸能夠和這麼多優秀的歌手，還有永遠25歲的譚校長一起唱歌。嚴重了，圈圈，你太嚴重了。其實是我的福氣，是我的幸運，因為今天我看到那麼多年輕的歌手，還有那麼多年輕的觀眾都在一旁，沒想到看到那麼多年輕人還在聽港樂，就像感覺像溫拿前一陣子的演唱會一樣，也有很多很多人真係
犀利啊！犀利，勁啊！你問我什麼是生生不息，我也答不出來。我想，此時此刻，應該就是吧。今天最後一首歌，我們一起唱《好歌獻給你》。歌聲飄送千千里，不計距離。歌聲飄送萬萬里，跨遠地。歌聲最具唱出愉快少年時，好過一生伴盡你。好歌獻給你，讓愛藏心裏。陽光在我心裏照耀，光輝歡笑永伴隨。好歌獻給你，讓你藏心裏。唯願為你解去愁悶，快樂在歌聲裏。歌聲飄送千千里，不計距離。歌聲飄送萬萬里，跨遠地。歌聲句句唱出愉快少年時，好歌一生伴着你。好歌獻給你，讓愛藏心裏。陽光在我心裏照耀，光輝歡笑永伴隨。好歌獻給你，願你藏心裏。唯願為你解去愁悶，快樂在歌聲裏。好歌獻給你，願你藏心裏。陽光在我心裏照耀，光輝歡笑永伴隨。好歌獻給你，願你藏心裏。陽光在我心裏照耀，我活在歌聲裏。好像一个时光隧道，
很快就让我在感受一片那么多年下来的歌曲，看到我的前辈的歌手、同辈的歌手，还有很多后辈的歌手，哇，他们都很棒哦。我很激动，我觉得我可能会随时热淚盈眶。很幸運可以看到這些我從未了解過，但是無比精彩和美妙的這些瞬間。我覺得一生人咁樣嘅機會好都唔多，所以盡情享受佢每一分每一秒。香港音樂其實係一種文化嚟㗎嘛，呢種文化曾幾何時係影響咗咁多人，令到咁多人欣賞。咁我哋希望我哋自己嘅音樂人，下一代嘅音樂人係可以大家一齊心合力做好佢，等多啲人去欣賞我哋嘅文化咯。咁我當然希望大家再等等啦，香港嘅音樂係會再度感動你哋嘅。想不起，怎麼會病到不分好歹，連受苦都甜美。我每日捱着不睬不理，但卻捱不死，又去痴纏你。難道終此一生都要這麼不可爭一口氣？很謙卑，只不過是我太過愛你，連自尊都忘記，跌到極麻木，只好相信又再爬得起，就會有轉機。若我不懂憎你，如何離別你，亦怕不會飛。由這一分鐘開始計起，春風秋雨間，我對你已半年時間，慢慢的心淡，苦澀長擔，平靜的對你熱度退減，一天一點傷心過這100數十萬，大概也夠我送我來回地獄，又折返人間。春天分手，秋天會習慣，苦中開了便淡。只不過是我太過愛你，連自尊都忘記，跌到極麻木，只好相信又再爬得起，就會有轉機。若我不懂憎你，如何離別你，亦怕不會飛。由這一分鐘開始計起，春風秋雨間，我對你已半年時間，慢慢的心淡，苦澀長擔，平靜的對你熱度退減，一天一點傷心過這100數十萬，大概也夠我送我來回地獄，又折返人間。春天分手，秋天會習慣，苦中開了再變化，只怕被逼一起更愛眼。
自己雖說不太習慣，畢竟有限，就當過關。由這1分鐘開始計起，春風秋雨間，恨我對你以半年時間慢慢的滲淡，苦知長。